而且我也知道我们这个条件，我们这里根本就不适合开车。我牙齿的话就是不是，如果你们觉得我太假了，就说话都有点那种假的，你们可以不听，对不对？我真的是，就很多人都担心阿梅，就很多人都很担心阿梅，然后很多人都就是就一直发私信，然后一直在群里面啊，就在评论里面评论阿梅，所以阿梅才给你们开直播的。如果你们觉得阿梅假，我真的是牙齿掉了我才说话这样子的。那你们要不要看我嘴巴吗？要不要看我牙齿吗？难不成你们牙齿都要看吗？看的扣个一，我看一下。真的有那么多人扣一，因为你们很多人都说阿梅太假了什么什么的。我不是说话让你们觉得我很可怜什么的，我真的是我的牙齿痛，我牙齿真的痛我才这样子说的。为什么突然有那么多人就觉得你们可以讨厌我，但是那我给你们看这地方啊，这张出来呀，家人们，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到这地方啊，痛痛痛，等一下，就这个地方，这个牙齿掉了，这地方看到没有，就这个地方啊。算了，我不用这样子了。你们就是，我不是说取得你们的信任啊什么的，我就觉得你们讨厌阿梅就可以不关注阿梅，就不评论阿梅，也不看阿梅直播间，对不对？你们就不至于就是。我是因为我有很多就是担心阿梅的家人们给我就是说怎么样的怎么了，我怕你们太担心了，我才会开着直播跟你们聊天的，不然的话我现在说话我也累，我说话我嘴巴也痛，我说话我也累。你们却说我说话那么假，假装可怜，谁可怜你什么的？我需要你们的可怜吗，家人们？我真的不需要你们的可怜，我也不可怜，我不可怜。太丑了，我丑，我知道我丑。
我知道我丑，我知道我丑，因为我的脸最近吃胖了，生活太好了，生活过得好，肯定会胖的嘛，对不对？你看现在我的脸都这么大了，在演戏。对呀、啊，我们肯定是在演戏啊，对不对？我整天把自己演成这个样子，真的太，你真的不想看，你就可以不用看。我为什么直播呢？是因为我真的，很多人都在私信，很多人都在担心阿美，我在给你们开直播的。程新娘，没事。结婚那天，能有多丑就多丑。如果我还没有到那种，如果我结婚的时候没什么的话，我还是会给你们发视频的。你们想看的话，我还是可以给你们发视频的。我也说过，视频我会发到我结婚那天。然后，我们先把赞赞点一下。阿美头上有包，我头上没事啊，家人们，我头上没事。我开直播就是为了能让你们不用担心阿美，而不是让你们更加的担心我啊什么的。连麦就是想让你们就不用那么担心阿美。我们把赞赞点一下。你们都很想知道我的脸怎么了吗？是不是？还没头上打肿，我头上没事，家人们，我头上没事，你们不要乱猜。我们把赞赞点一下。头疼吧？我感觉不到疼的，我感觉不到疼。以前就像以前我们小时候，我妈妈说她心累，然后我说我干活累，我妈妈说你干活累，休息一下就好了。她说她心累的话，你说再怎么样还是那种嘛。我终于懂那种，就像我再怎么疼啊，再怎么痛，我都感觉不到了。麻木了是吗？也不是说我麻木了什么的，我就是想听你说说，想听我说什么呢？王菲哥最近有开过直播吗？家人们，丑死了，我丑吗？我丑。我本来就丑啊。